服务员啊！哎，先生你好。那什么，我跟你说件事儿啊，就是吧，待会儿我女朋友过来了。完了吧，就是一会儿我准备跟她求婚，谢谢吧。行，放心吧，老弟，哥给你安排啊。那什么姨你咋来了呢？咋的？不欢迎我呀？欢迎，我那。哎呦我的妈！服务员啊，把歌关上呗。我告诉你啊，小奥，你要想娶我闺女啊，得过我这一关。是，姨啊，不是你今天来的时候吧，我不知道，完了我也没准备啥。准备啥呀？这不现成的礼物吗？给我的惊喜吧。哎呀妈呀！送我这么大颗钻石，你想干啥呀？服务员啊，哎呀，老弟，这颗够吗？想逗我？够吗？姨呀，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哎呀，这孩子孝顺，你懂一懂。但是吧，你俗容易误会。好看，一头人喜欢。姨呀，你真误会了。哎呀，小奥啊，不是姨说你，你说姨这么大岁数了，你这不逼我犯错呢吗？你看你也不害臊啊你呀！哎，姨，还得是一对上小姐靠谱。哎呦我的妈！美女，我由相亲花轿一下。你好，就是你吧？王婶让我来的。你好，谢谢。你也是没人要吧？开玩笑，开玩笑。你家里条件好吗？也就那样，这有个100来万的，就是住了个小医院。哎呀，100多万呢，那出啥意外了？我操！那你有梦想吗？有啊，我梦想就是拥有一辆和我爸一样的超跑。哎呦我，你爸还有超跑，这么厉害？是他梦想和我一样，也是想拥有一辆超跑。我觉得我们不太合适。那你觉得你一个月男朋友应该给女朋友花多少钱合适？也不用特别多呀，就差不多一周2、3万吧。一周2、3万？你等你读 SQ 了，脑瘫都没有这么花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反正我一个月拉公射射线我就回来了。那你是运动员吗？那你赚的应该不少吧？我一次10万块钱起步，你想？那说说你吧，我看你这照片和本人也不太一样啊。你懂不懂女人呀？女人发照片之前都是要先美颜的，好多步骤呢，得看着比本人好看呢。但你这照片也不好看。哎，那你谈过几个男朋友啊2个，你呢？我也就谈俩。你可拉倒吧，王婶都跟我说了，你都谈7、8个女朋友了，你还天天玩游戏。啊，你说的是女朋友啊？他懂啥呀？你说的拉公射射线不会是游戏吧？那咱不合适，啥也得放进去。哎，菜还没上呢，你账还没结，你还没请我吃饭呢。说吧，昨晚上回家干什么去了？啥呀你还在这装是不是？我就去单位加个班。加什么班？你再加班你都要升职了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怎么不住啊？加班，你就知道加班。你看别人家老公天天按摩打麻将，你看这秃子吧。我不喜欢那样，加班还不。我当时为什么喜欢你？不就是喜欢你一事无成吗？你现在加班上进心有了，你这不是骗人吗？你这不是 ？What？ 加班有啥错呀？你现在还学会顶嘴了是吧？你再努力就要成经理了，多危险呐！当经理不好吗？你还给我顶嘴，反正我已经给你报了喝酒培训班了，明天开始晚上别往公司跑了。那有时晚上的事，其实白天也可以加班。你白天要打游戏呀？为啥打游戏？你以为光喝酒就完了？你不仅要会打游戏，你还要学会矿工、打麻将。你现在打麻将都算懒的了。What？ 不喜欢这些，我想踏实工作。医生都说了，你胃不好，吃点软饭得了。你老替我做决定。你为啥非得喜欢加班啊？
我也是个男人，我还有个独生女的亲弟弟，我也得照顾你。是不？你咋那么喜欢干活？明儿咱就搬家，搬到离你公司远远的地方。为啥呀？为了让你上班迟到呗。你得让点我这么难呢？小玲啊，怎么了？哎，你别玩手机了，我有一句话憋在心里很久了，我今天一定要说出来。小玲，我们不是服务员，你能换一首歌不？咋的？你要拜我为师啊？我为啥会教你的？不是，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，我们在一起吧。服务员，你没看到我在这表白呢吗？你能不能不捣乱呢？哎，别管他了，跟我在一起好吗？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你爱我吗？我爱呀。换歌。哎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仲景牛肉酱。今年呢刚好是牛年，你看这个劲道标志就很像一头牛，丝状牛肉酱，牛肉超多，老人和小孩都能吃，多好。你记错了吧？我闺蜜才爱吃这个牛肉酱。啊？你把我当什么了？连人都能记错。把我当老妹儿是吗？那我闺蜜呢？你闺蜜就情人是不是？你还想当什么？你闺蜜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听我解释呗。你自己在这儿喝吧。不是，哎，哎，你等我一会儿吧。哎，你还。哎，相亲的是吧？对，我那个第一次相亲，我有点紧张。哎，别紧张，咱俩还不一定能成呢。你长得挺帅的哈。哎，谢谢啊。但我看你，长得挺一般哈。本人没有照片好看。嘿，你照片我也看了，也不咋地呀。哎，老妹儿，你有啥爱好没有？我平时就爱逛逛街，买包。拜金女。你就是网中的物质女人，是不是？我觉着我们不合适。哎，老妹儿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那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毫不炫耀地跟你说啊，我现在正在进行一项非常重要的科研实验。什么实验呀？这是一项耐酸碱高温固化材料短距离运输操作。哇，这么高级！那你是做什么的呀？搬砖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那你做啥的呀？我是做珠宝鉴定的。哎，那正好啊。不合适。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就是王阿姨介绍的相亲对象？是，可王阿姨电话里说你才90斤。怀孕之前的确90斤。啊，你都怀孕了，你相什么亲啊？买一赠一不更划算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先走了。我3环内一套别墅。你看错人了，不要拿物质来侮辱我，我不是那样的人。我存款2亿5千万。你看人真准。问你个事儿呗，你这孩子快出生了吧？起什么名啊？随你姓。随你姓也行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我是收废品。收废品。那也挺好，靠自己能力赚钱，不丢人。现在像你这看你的人姑娘真不多。那你不介意我怀着孕吗？不会。其实我更喜欢，那个，就比如说这双鞋吧，做得真舒服。哎呦我的妈！